夏夜宿表兄画旧，唐·窦书巷。夜荷花开香满庭，夜深微雨醉初醒。远书珍重何曾达，旧事凄凉不可听。去日儿童皆长大，昔年亲友半凋零。明朝又是孤舟别，愁见河桥酒漫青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深宵酒醒，小雨轻轻地下着，庭院里百合花的清香阵阵袭来，和兄弟说起在纷乱的年代写一份叮咛亲友珍重的书信也寄不到，家中的事情件件桩桩都够凄凉的。离开的日子里，那些孩子都已经长大成人，过去的亲朋好友大部分已经亡故，明天一早又要孤零零地乘船远离，想起河桥下青涩的酒幔，心中不由得一阵忧愁，因为又要在那里与亲人分别饯行。